男人要用巫术治疗自己的艾滋病，再将鲜血滴入神秘汤之后，巫师又将毒蘑菇放进去作为了药引。在熬制浓稠后，咬上一勺巫师率先做了尝试。见有成效，男人也效仿喝上了一勺。可没想到，刚喝完他的身体就有了反应，整个脸部变得扭曲。此时他的神情显得异常的疼苦，不知是药效起作用了，还是吃了毒蘑菇产生幻觉了。很快，药水就被他的身体完全吸收，他的细胞也随即开始了分裂。没过一会，他脱胎换骨，获得了重生，身上的艾滋病症状已经消失不见。 然而回到家后，男人却发现身体出现了异常，手臂开始了膨胀，数不知更恐怖的变异也随之而来。剧烈的疼痛让男人无法忍受，可这只是刚刚开始。只见他的肚子胀得上下翻滚，看样子马上就要炸开了。他拼命用手死死地压住，可根本起不到什么效果。没有办法，他赶紧起身来到了卫生间查看。此时他的额头已经隆起了一个大包，为了消肿，他用热水开始冷敷，再将全身浇灌热水，祈求能够抑制变异的细胞。然而并没有什么用。 现在他已经完全无法控制自己了。女友见状，赶紧伸手过去想要救他，可没想到就在两人接触那刹，恐怖的事情发生了。只见女人浑身像被触电通体发红，被弹出了数百米，而男人的身体愈发的膨胀。看来接触到女人加剧了细胞的变异。此时的男人在分裂中已经变成了一具白色阴影，只听到他那痛苦的哀嚎。他开始做最后的挣扎，挥手重重地砸在了地板上，企图能阻止细胞的扩散。经过几次敲击，好像有点作用，人形模样逐渐显现了出来。 见有效果，男人更加拼命地朝着两边的墙壁不断地捶了过去。果然，他的肉体开始若隐若现，看来这个变异细胞经不起捶打。没过一会，他真的成功了，人也恢复了原形。与此同时，被感染的女人坐在地上也是痛苦不已，眼看就要不行了。男人见状，赶紧来到她的身边，一把将其抱住。下一秒，两人消失不见。经过两束光源短暂融合，女人终于也恢复了原形。至此，他俩重获新生。